罗曼特斯出轻卡了，而且这次直接出的是一台新能源轻卡房车。关于罗曼特斯这个房车厂家啊，相信关注房车的朋友应该是比较熟悉了。这厂家在近2年来啊，只专注于福特 T8 系列的房车去开发，已经很久没有做其他房车底盘的一些车型了。那这一次选择了轻卡啊，轻卡的底盘呢，选择的是江铃的翼路达啊，虽然这边做了罗曼的标啊，但这是一个翼路达的底盘，它是一个新能源增程式的底盘，1.5T 的汽油增程器啊，配50度电，而且呢，这款底盘在房车圈的应用啊，已经不算窄了，比较广啊，大家用起来还算是反响比较不错。那轻卡的2大先天优势非常明显，第一就是它的空间够大啊，尺寸够大。这个车啊，长5.99米，宽度是2.49米，高度是3.29米，那这个块比较大，而且呢，轻卡的驾驶室啊，相对于轻客，不管是依维柯也好，福特也好，大通也好啊，它短一些啊，没有前面那个长鼻子，因为它的发动机啊在座底下，所以呢，整体6米以内，但是呢，生活舱占的空间就更大啊，更舒服一些。除了生活舱能够更大之外啊，它的其他地方的一些装配也会比较丰富一些。首先你看前面这个大的厨房区，这么大一块，整个拉出来啊，还是双灶的系统，有电磁炉，也有这个柴油灶啊。底下这边还有其他的空间去给你做这种水槽啊、切配板啊，包括上面也给你做了配套的设施，有放调料的地方。这边水龙头也做好了，在后边这儿啊也有很大的储物空间。你看啊，小手板翻下来啊，这边也可以切配摆盘，那边做饭。好，这里底下打开，这个空间不小了吧？上面这个打开，空间更大啊，巨大的一个贯通式的储物舱，里面的空间表现就更到位了。一进到内部，熟悉的罗曼的那种装修味道，但是空间上更舒服啊，更大、更通透。这边的做工还是很精致的啊，4人的对卡座啊，这边都是做了罗曼这种软包，包括主副驾啊，也都是做了同等材质、同等工艺啊。前面额头大床睡2个人，这是轻轻松松啊。客厅上方这边的储物柜啊，可以看到它这个高度、深度都是比较大啊。客厅的另外一边挂了电视机啊，墙上也有一些这种小的洞洞板啊，可以挂一些装饰品，也可以挂一些实际用的东西啊。对面这里是内部的厨房区啊，这厨房呢也够大啊。这边还有一个延伸板啊，直接让你的厨房变成一个 L 型的岛台啊。这里带盖的水槽，这边电磁炉啊，也是双灶的系统啊，内外双灶，这做起饭来我跟你说就更舒服了啊。上面也有这种大吸力的油烟机啊，底下储物空间也比较丰富。这边还有内容啊，门口这儿厨房区的另外一边也有一块延伸板啊，这样的话厨台面积会变得更大。而且在这边你看这儿做了一个洞，里头呢是放了一个垃圾桶。这个位置的设计啊就很人性化。这边做完饭有一些这种乱七八糟的东西可以直接往这里来丢啊。上方啊，门口上方这边是家用的变频空调，而且啊，这个车配了仨洗衣机啊，很难想象一个房车配仨洗衣机啊，这个完全做到了。首先在尾床下方是一个5公斤的常规洗衣机，在这个位置，还有2个洗衣机啊，这其实算一个啊，我自己加了一个词儿，仨洗衣机啊，洗一些小件儿的啊，比如说这个小孩的衣服啊，或者是内裤袜子之类的，可以在这儿洗。这个做法就很有意思啊。后边这上下开门啊，2个车载冰箱，中间呢放的是微波炉，对面呢这边是内部的卫生间区域啊，可以看到这个淋浴空间还是比较大，并且这个马桶给你配置的是一个电动马桶啊，还带智能马桶盖啊，加热、冲洗这些功能都有了。上面这儿呢还有一个加热的毛巾架啊，这个也给一个很好的好评啊。尾部这个大床啊，空间就更舒服了，贼大的一张床啊，睡2个人非常轻松没有问题，而且在2边啊都有很丰富的储物空间。那水电方面，这辆车给的也是巨大啊，有一个240升的室外清水箱，加一个160升的室内保温清水箱，这就有400升的一个储水量了啊。130升的灰水箱，电路上12伏824安时的锂电6000瓦的逆变器，2030瓦的太阳能电池板啊。官方报价给到42.8万。